们现在去哪里？玲玲。你要专心开船哦。玲玲船长。美国去美国干什么？去美国干什么？妈妈。找妈妈呀？哦，你想妈妈了吗？想不想？想不想妈妈？想妈妈。哦，还想不想公公啊？奶奶。还想爷爷奶奶了。哦。爷爷奶奶在这边呢。在这里了。来。开船了哈。好，开船，好，走啦。哦，你开船开得好快呀，先生。啊，船长，你开船开得好快。不要开那么快哦，知道吗？我们晕船了。到了没有啊？开那么长时间还没到啊？到了吧？还没到。还没到。什么时候到啊？大车。啊？不懂。什么时候到？还没到啊？玲玲呢？还要开多久才到啊？还再开一会儿才到啊？还没到。还没到啊？那什么时候到啊？啊？快点，我们着急了，我们想回去了，想到美国了。